然后就是所以说这方面其实战哥做的还挺好的，然后能带动我。我真的觉得一博是挺好的一个男生，他比我小大概6岁吧哈，但是其实他挺成熟的，因为我们私下开玩笑，其实我都叫他前辈，因为他其实比我早接触到这个圈子，所以其实很多时候我们是以一个同龄人的身份，其实在交流。最让我觉得好的一点就是他，无论他出道了或者是3年4年。但他现在还是像一个很天真，然后很好玩、很搞怪的一个难得、很珍贵的东西。要脸大还是要身材？身材。其实很早就知道王一博老师了，就是实话，真的就是参加《天天向上》的时候，中间他们有一个尬舞的环节 battle， 然后我们团呢其实是也有跳舞特别厉害的男生，名字就是文峰，可能跳得赢他，结果我就说真的还好，我发誓这个原话，但是我就说还好吧，我说我相信你比他跳得好，结果一到 battle 的时候，我就发现王一博老师真的跳得好。结果这一次跟王一博老师合作拍戏之后，我才发现王一博老师不仅跳舞好，演戏也特别棒。然后那个，因为《蓝忘机》的台词不是很多，他都是那种眼神，然后跟细微的表情，然后觉得说哇，王一博老师真的很厉害。然后一个97年的小朋友可以把握人物到这个程度，其实我是觉得挺厉害的啊，真的。王一博，听说你们昨天拍摄特别热，然后听说有演员晕倒，你还好吗？昨天没有人晕倒。有啊，昨天说有群演然后晕倒掉到水里了。我不在这边拍，就是在这里啊。我不在这边。你昨天不在这边，你人在哪？在那个。你不是在临海湖吗？在哪？啊，你昨天不在临海湖。肖老师都不看通告的吗？他昨天在哪？肖老师都不看通告的。